觉得扭力大一点好，还是扭力小一点？那你把中传换掉不行吗？他没有车可以换，他要靠马达的 KVD，尽量越简单越好，因为他们的车是要给人家比赛用，他不希望太多。跟之前那台遥控车对，它的二段变速我看不懂它是干嘛的。它里面也是类似离心式的变速器，它现在转速到，它会离心，对，因为离心。明天先领2万来给我。然后明天啊，正好这2天，他娘家远啊，1年要回去1、2次。不好意思。不会啊，为什么？我来放下，跟我顶骂，不是说把你脚地底的东西滴到地板上，干，这样很难清啊，清不完都要打开，放1、2个礼拜味道才会散。干，每次国内都会翻车。对。